真旋刺激。隋末唐初的著名医学家真旋擅长针灸治病。有一天，鲁州刺史受了风寒，肩不能抬起而无法拉开弓箭，遍访名医都无功而返。后来找到了真旋，他说，只要你保持射箭的姿势，我一针扎下去，你就会活动自如。于是刺史就拿起弓，做出射箭姿势。真旋在他的肩俞穴上扎针，一针刺下去，刺史当即就能射箭了。其实是当臂抬起时，穴位就容易找到。现代社会，人们肩部疾病越来越多，除受寒外，因长期使用电脑导致的肩膀酸痛僵硬，揉按肩俞穴能起到较好的缓解作用。